本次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热门的 PDF 全文翻译工具 DevMath Translate。这个工具可以实现基于 AI 完整保留版的 PDF 文档全文双语翻译，支持 Google、Bing、OpenAI 等翻译工具。翻译结果可以保留公式、图表、目录和注释等原文档内容。软件是基于在线翻译工具进行翻译的，所以对电脑配置没什么要求。我制作了最新版的一键启动整合包，将整合包下载到电脑上并解压，然后双击运行启动软件，稍等片刻就会打开 Web UI 界面。操作界面整体比较简单，软件支持处理本地 PDF 文档，也支持输入在线 PDF 文档链接，下面直接输入 URL 链接即可。你可以点击导入本地电脑 PDF 文档，下面设置中可以选择翻译工具。谷歌和必应翻译不需要输入 API key， 其他翻译工具需要申请 API， 比如选择 OpenAI。如果是使用的国内转发，需要在 Base URL 这里输入转发地址，下面输入你申请到的 key 和你想要使用的模型名字。翻译语言这里选择原 PDF 文档语言和你最终想要翻译成的目标语言。下面 Pages 里可以选择翻译全部还是部分页面内容，然后点击下面蓝色按钮 Translate 开始对文档进行翻译。由于使用的是在线翻译工具，不吃电脑配置，所以速度比较快。翻译完成后，可以在右侧预览翻译结果。你也可以在软件项目文件夹中 PDF2CH Files 文件夹内查看翻译结果文档。最上面是原文档 ，Duo 是双语对照文档。Mono 是最终翻译结果文档，这个就是双语对照效果。这个就是最终翻译文档结果。我原文档里面有一个黄色区域样式，也给最终保留了下来。软件操作很简单，有需要对 PDF 文档进行翻译的，可以自行下载体验一下。软件免费下载链接我放在视频说明栏或是评论区置顶了。